向前看，向前看年代，我们要搬家咯。1月7号起，最中立、最客观、最好看的年代向前看，就在一新闻频道。周一到周五晚上8点，林官和你一起年代向前看。欢迎回到年代向前看的节目现场，大家好，我是林官，欢迎我们忠实观众跟粉丝们扫描 QR Code 直接订阅年代向前看 YouTube 官方频道影片，我们的订阅人数已经突破28万了。那这几天呢，川普扬言美中贸易战很有可能随时再加关税，美中两个重要的谈判对口仍然重新开启谈判，在下杀手的同时呢，习大大内忧外患。那另外一个在网络上跟中国内部官方媒体发酵的新闻是，百年工程的三峡究竟有没有扭曲？那特别是呢，整个长江沿岸呢，如今在闹洪灾哦。那江西一带跟河南、湖南一带的淹水灾情，某些地方淹水都超过6天了。一个三峡内幕，事实上背后有江系跟其他中南海派系的政治斗争。这一场生死斗背后有多少不为人知的故事？跟内幕，我们待会儿要好好聊聊。好，今天现场有请到6位特别来宾。第一个好朋友汪浩大哥，大家好。再来是透视中国研究员，同时是台大政治系荣誉教授明居正老师，大家好。再来是张国成老师，大家好。再来是吴明杰，大家好。再来是黄创夏，大家好。再来是康仁俊，大家好。好，我刚刚讲哦，三峡完工了17、18年哦。那过去17、18年以来，三峡大坝对于中国的影响，乃至于哦这整个相关的工程哦，都是一个庞大的议题。那更大的议题是哦，它事实上也曾经被军事专家点名，北韩一旦有飞弹攻击的话，三峡大坝都可能是其中一个目标。我们来看一下这两天的新闻。斥资约新台币4000多亿，耗时12年才完工的三峡大坝，是世界上规模最大的水电站。近来因一张照片引发各界对溃坝的担忧。三峡大坝谷歌卫星图传出拍到坝体变形扭曲，而中国官媒加强澄清，但说法不一。因为另一派说法是大坝现在处于弹性状态，强暴坝体一切正常。自中国三峡大坝建成后，有学者预言三峡大坝会引发11种灾难，包括2008年汶川大地震，更提近年来的异常气候都被认为和三峡大坝脱不了关系，甚至预言必要时可炸毁三峡大坝。中国普遍对于三峡大坝工程相当有信心，甚至做了7次核武攻击测试。解放军还布下严密陆空防御系统，不只担心战争时被锁定成为攻击目标，万一溃坝下游峡谷段遭到毁灭性破坏，受灾区域包括湖北晋江、江汉平原及洞庭湖区影响数千到数万余的平方公里，死亡人数可能多达数百万人。也难怪中国网民对于大坝扭曲变形的照片，尽管是传闻，也感到忧心忡忡。好，创下刚刚看到的是新闻资料说，这个扭曲变形的三峡大坝的照片哦，很有可能影响到整个工程的安全，甚至可能造成长江中下游将来的风险。是啊，其实毛泽东生前最害怕，他讲了好几次，他很怕，他晚上想到都不敢睡觉的三峡大坝，现在好像出了问题了。因为三峡大坝呢，从百年前就开始说应该要建，要这个水利工程，可是呢，一直迟迟不敢建下去。那么多的专家去研究，是因为毛泽东讲了一句话，这个就是我们中国人头上顶个大水缸，这个水缸要是破了，那还得了。所以毛泽东是非常在乎这件事，想到我都不敢睡觉。周恩来也说他也不敢睡觉。那没想到这个大水缸空一盖起来了，才17年之后，竟然呢传出来了，从 Google 照片卫星叠加一看，怎么有扭曲变形了？才17年，这个百年的水缸真的要破裂了吗？司马光要把水缸给打破了吗？哇！所以中国引起了很多讨论。但是这个东西还在各种解释的时候，没想到呢，更多的消息出来，大家又更紧张了。三峡大坝的风景区呢，贴出了公告，要进行一些工程，紧急的一天之内就要立刻的停止，大家不能进去。哇！如果你没有出事，你为什么要把人都不能进去呢？然后再过来呢，三峡长江航道局局长和副局长又接受调查。好像出了事情了，所以三峡大坝是不是真的出了事情，就引起了现在全中国很多人在讨论。那么回来看这个图不好了，这是一个人呢，他从 Google 里面的地图来看，然后看的时候发现说，奇怪了，早期的时候是非常平直的，
可是到了今天的时候，今天6月30号，他从 Google 的照片一看一比对，哎，怎么你看他在左上右上角那边呢，弯弯曲曲的。三峡大坝难道在这几年的水压的这个过程中，流速的过程中已经扭曲了吗？哇，就引起了很多的讨论。然后中共官方出来呢，马上说没有，但是没有的时候又用了一个奇怪的字形，叫变形。哦，那怎么大坝坝体会变形呢？因为其实这就会引起大家更多的讨论。那事实上呢，如果我们真的你会看到一些卫星专家来讲，其实卫星照片下来，尤其像 Google 又不是那么好的间谍卫星。叠加技术可能会出状况，因为一张照片是这种叠加的，你程式不好，过滤不好，而且上面的气流啊、风速什么没搞清楚，你就会看起来弯弯曲曲的。所以这个叠加技术代表着中国虽然他们说很多卫星，可是叠加技术可能 没那么好，所以难怪他们要用1500万那个所谓的千人计划，把我们的中央大学的陈坤山给挖角，又是要挖过去。可是这个三峡大坝真的不会出问题吗？中共其实很紧张的，因为他们当时要建的时候，就因为毛泽东这样讲，所以他们呢在罗布泊研究这个坝型，坝型盖好之后，在390条河里面去试验这个坝型对不对，然后后面还用了9颗原子弹，试着去试炸，炸得动炸不动，炸好之后才把整个工程计划给弄完，确定他们盖三峡大坝应该没问题。而且毛泽东、周恩来一直到邓小平，都有了这个严谨的工程计划，包含钱学森都有参与。可是问题出来是这个工程的设计没问题，全中国最好的脑袋用了9颗原子弹去试炸，这个格局都没问题。问题他们在担心一件事情，如果施工的时候有偷工减料呢？对，如果施工的时候不是完全照着规格做呢？然后呢，2014年的时候，李克强还有动怒。为什么？他说三峡大坝在盖的这个工程，这个列入他们自认为是世界新的七大奇迹。结果呢，预算不断追加。李克强讲了，我敢怀疑有一半以上是被贪污弄掉的。那如果是贪污弄掉了，包括现在副局长当一个这么一个毛泽东最怕的头上大水缸。如果里面的工程在施工，虽然有那么多的人去设计，百年的专家设计出来，但是如果真的有人贪污掉了嘞，所以是不是他真的有扭曲，真的有变形？就变成大家想说，如果是一个贪污的工程，搞不好没有像他们所想象的那么的强大。真的。那我问一下仁俊哦，刚好这一阵子这几天哦，这个长江中下游在淹水，那这个灾情高达300多条河。那我们在地理课本上看到的什么江西、湖南呐、这一个河南呐、都传出相关的淹水的灾情。所以每一次淹水的灾情，再搭配三峡大坝工程的议题哦，总是让人人心惶惶。而且这个比较讽刺的是，你刚提到是现在长江中下游，可是最早三峡大坝在新建的时候，那时候是长江的上游频频发出洪水，所以那时候被提起来的时候，很多人就觉得说，我如果能够新建一个三峡大坝，某种程度上面，我第一个可以调节水量，第二个它最重要的功能是拿来作为发电之用。可是陈如刚刚创下所提到的，现在很多他住在这个三峡大坝下游的这些人，他现在开始担心了。为什么？你知道？因为一般来讲，它没有水的时候，水坝另外还有一个叫做储水的功能，所以它水永远都是满的。可是等它满水的时候，你这个水坝也不可能说通通这个水就一直流着，它要干嘛？它要泄洪。再来，平时它也有要发电之用，所以变成是对他们来讲，永远那个大坝本来在那个地方是说为了防止它淹水、做洪水的时候保护下面，结果这个大坝新建完了，它每天在那边放水。因为它要发电，因为它有21座的这个发电机，大大小小的在这个所谓那个三峡大坝里面。那现在问题就来了，陈总你刚刚提到说，在最近你看中国大陆很多地区全部都在做短水啊呢。那这个做短水的状态之下，那他居民第一个想到的是，哎，我下面已经在淹水，你上游的这个水，如果我大坝再给它放下来的时候，现在已经不是你会不会崩坏的问题，而是对于长下游的民众来讲，其实这一段时间他一直不堪其扰的是，他水放他也不会告诉你。他就直接就放掉，所以对他来讲，其实现在你画面上面所看到那么多的洪水爆发，这是一个状况。而且这个淹水画面，水乡泽国是很恐怖的。是，而且第二个是，如果你在一个资讯透明的这个地区里面，如你今天告诉大家讲说这个地方有淹水的问题，这个地方有任何的一个状况的时候，最少你可以透过讯息上面你可以告诉大家。可是呢，你看到比如说湖南的这个洪水爆发，有很多当地的民众讲说，哎，我自己在电视上我根本不知道发生什么事啊，因为中国大陆他也不会告诉你讲说我现在在这个地方已经遭受到洪水的情形，可是它真实在发生。所以当外界去关心到这个坝体的部分，因为说实话，刚刚比如说讲说找了这么多的工程师，当时你知道他们那个频率是讲说以千年的这个
那个洪水来算，他说最少可以抵挡住这样。可是等到他坝体建立完了之后，他每天在那里储水量，其实已经早就让他的那个内心的忧虑已经超过这一块。所以在这一段时间里面的这些东西，包含到长江，其实本来就很容易进，因为这个下雨的关系，导致他洪水泛滥的时候，那这个状况可能对于他来讲，他们现在下游的，与其去担心那个大坝什么时候掉，现在真实的淹水的问题，他根本都解决不了了。真的，我们广告之后再回来。年代向前看的节目现场，我们今天聊的是中南海的生死斗。刚刚看到三峡大坝的工程哦，到底这一个卫星照片疑似扭曲哦，是真是假哦？这引发了攻防。然而十七八年来，三峡大坝是很重要的议题，表面上它是治水的议题，然而同时它也是政治攻防的议题，而且呢，它甚至是军事攻击的目标跟议题。我们看一下习大大巡视的画面。好，这个明杰，刚刚习大大说三峡大坝核心技术靠自己，共圆中国梦。共圆中国梦啊，他官方几次挂在嘴巴是两岸一家亲，共圆中国梦，这十个字才是完整的口号版本。然后习大大之所以这样讲啊，这背后仍然有中国的重要的政治的官方攻防的议题，而且三峡大坝好几次也都是被点名的军事攻击的标的。对，三峡大坝有没有可能被攻击？我想连中共自己都不排除这个可能性啊。为什么？因为他在这个建造三峡大坝过程中不断释放消息说他的这个抗炸性多高啊。譬如说刚刚其实创校点到一些，但是我这边的数据是了解是说他有提到说过去他曾经经过七次的这个核武攻击的这个模拟测试哦，所以小当量的这种的，譬如说五万连续核弹，譬如说五万吨以下这样的比较小当量的核武可能是打不动他的坝体的啊。另外如果是传统这个炸药来讲，他至少可以抵挡一次性的300吨以上的传统炸药攻击，你要攻击同一个位置300吨以上，事实上这是非常可观的，因为一般的传统炸弹来讲，最多1吨多，你要打多少枚，才能破坏它的坝体。好，那回来讲，就是说，那这个它被攻击的可能性，有哪些国家会可能想攻击三峡大坝？我想周边跟它有敌对关系的国家，我相信他们的部队都有相关的军事作战计划。军事作战计划一般来讲，就是说从可能性高的到可能性低的，或者甚至不可能的，都要有计划。因为你可能不见得动用，但是万一要动用的时候，你不能没有计划。所以三峡大坝作为以中国大陆来讲它的关键基础设施，如果以这个大国交战的过程中，这样的一个战略打击就非常重要。所以它被列为这些周边国家的一个军事作战计划攻击的清单目标里面之一，我相信绝对有。那有哪些国家呢？我从比较近的来讲，时间上来讲，就最近比较近的这一两年，事实上我们不要小看说北韩，好像习近平前一阵才去这个走访北韩，跟金小胖握手，这个好像和好。但事实上在2017年那时候，因为中国配合这个国际对北韩的制裁，那时候金小胖特别是在那一年，这个进行所谓的这个氢弹试爆也好，或者是这个大打飞弹也好，那时候这个大陆也有人担心说，金小胖会不会失去理智啊？会不会有可能中朝交恶？在那种情况之下，有国际学者也提出这个警讯啊，就是说，这不无可能啊。如果说金小胖真的抓狂啊，他不止这个核弹打美国，搞不好也会打大陆。那打大陆可能目标是什么？就有学者提出说，三峡大坝可能就是他的目标之一。特别是他那时候后来那就变成人间浩劫。对，那因为他那时候他的这个北京星15的这个导弹哈，它的射程也许不一定够到这个美国本土，但是打到这个三峡大坝是没有问题的，特别是他在那一年他氢弹的试爆哈，这个美军评估他至少有大概10万吨的核当量，那个破坏力基本上来讲，对三峡大坝的坝体本身哈就有可能把它让它打到溃体，这是有可能。第二个就是说，接下来再往前推一点，事实上印度也讲过要打三峡大坝，连印度都说要打。印度在2016年的时候，那时候我们都知道他跟中印边界的问题，双方这个差点交火，但后来没有交火，是双方拿石头互 K 了哈。那时候印度也非常的火大哈，那时候就印度媒体就传出来说，印度军方也事实上有类似的作战计划。那譬如说，他有两种方式，第一个，他如果说用空中的载具，他用他的苏凯30MKI 搭载所谓的布拉姆斯他自己国造的这个空射巡弋飞弹，射程至少400公里。
它也可以搭载用这样的飞弹去攻击三峡大坝，用低空飞行逃过它的防空系统。那另外它的这个烈火五型的这种弹道飞弹，它也是算这个长程弹道飞弹，也可以打到带着核子弹头，也可以打到三峡大坝。另外我们再看周边的国家还有哪些，另外其实日本也提过，日本在2005年的时候，那时候时间是比较久远，但是我们如果记得的话，那时候大陆这个吹起了一股反日风潮，哦，去砸日本人的商店啊，哦，整个都抗日啊，拒买日本货。那时候中日关系是交恶的。那时候日本的这个极右派，他石原慎太郎那时候是东京都知事，那时候受访的时候，他公开讲日本不排除攻击三峡大坝，所以连日本也有这样的说法。那当然跟我们最有关系的，当然回到台湾，台湾当然从过去来说，陆陆续续有国内的军事专家也提出这样的论述了，甚至连美军哈。美军在2005年的时候，他这个其实那时候才刚开始公布哈，这前几版的这个中共军力报告，那时候内容就被抓到说，他也提到过哈，说事实上不管是美军或台湾哈，都可以把攻击三峡大坝做一个选项啊，真的，连美军的报告都提到过，所以你看周边国家有这么多的人都提到过说要打三峡大坝，所以中共自己本身来讲，他当然很清楚啊，这当然是一个这么大的一个攻击目标，好，好，那回过头来讲，就是说我们来大概简单评估一下攻击大坝攻击三峡大坝这种军事哈的可行性如何啦哈，就是说到底能不能摧毁它哈，或者是导致说所谓的溃堤啦哈。那如果我们就印度不讲，日本这些不谈，我们只谈台湾的本身。刚刚其实约略提到，就是说台湾过去事实上也国内这个很多这个网友都讨论过啊，就是说我们国军基本上来讲大概有几种模式哈可以做到，就是说譬如说第一个，我们的这个长程的巡弋飞弹雄二一的巡弋飞弹射程事实上已经突破1500公里，好，那台湾距离三峡大坝距离大概1200公里，也就是说三峡大坝是在我们雄二一的射程之内是没有错的，但是不过就是说比较麻烦，就是说第一个啦，就是说我们雄二一它的这个弹头带的还是传统炸药，那基本上在以500磅为主了，就换算大概200-300公斤，那传统炸药以500磅的这样炸药，如果一枚来说基本上对于它的坝体伤害的确是有限的，为什么要这样讲？它的坝体这一个，这个是中共官方的资料哈，它是号称说这样它这个三峡大坝它是一个重力坝，重力坝就是一个类似一座山的三角形这样的，下面宽上面窄，上面最窄的地方它的厚度是15.18公尺，那最下面最厚的地方达130公尺，也就是说你要用这个飞弹要炸弹，你要穿透这样的一个厚度。基本上来讲是不是可行哈，那当然就是说以现在目前国际上，如果以台湾自己本身来讲，我们要用雄二一去攻击它，要对它造成一定程度的损伤啊，可能数量要非常的多。另外我们譬如说还有提过说，譬如说用 F-16V 哈去搭载譬如说2000磅的炸药低空飞过去，但是这也比较难度比较高，因为我们的这个航程事实上是有限的，可能是单程的，就有去无回。但是最后啊，我要强调是说，像美军来讲，美军大概是现在目前唯一世界上可以攻击的洞，可以把它的坝体直接这个打溃的，就是说它去年底的时候，它的 B2 逆中轰炸机事实上才带了2枚 GBU-57，这 GBU-57 它是属于钻地的炸弹，它本身一枚就重14吨，那它这个可以穿透60公尺深的钢筋混凝土，它本来是用来做打击地下碉堡的，所以传统炸弹来讲，美军这一型的炸弹就可以做到让它溃堤。另外，当然它有很多核武啦，譬如说它的这一个从俄亥俄级的潜舰发射3车级2型的这样的一个这个带 W88 弹头的这样核当量高达47.5万吨，事实上一枚就够了哈。所以就是说，现在整体来讲啊，我们认为说它的当然去攻击三峡大坝的可能性，军事行动可能性相对较低。但是事实上，如果要换成像刚刚谈的，它自己本身是不是内部工程的问题、内部工程的瑕疵导致它崩坏甚至溃堤，我相信可能性还是比较高。好，我们广告之后再回来。年代向前看的节目现场，我们今天聊的是中南海生死斗。刚刚讲三峡大坝本身呢、是科普的议题，但是也是军事攻击的目标。那明老师，那这个这么多年的工程过程追加了超过5000亿的预算，所以它也是中南海政治攻防的焦点跟议题。对，它是一个政治角力题目。不过在讲这之前呢、我得先把话题拉开一点点。
从我们角度来看呢，它其实也是一个公共政策的决策的问题。对。那这时候我要帮我们台大政治系打一个广告。嗯。啊，我们台大政治系有三个组，一个叫政治理论组，一个叫国际关系组，一个叫公共行政组。哦。这个题目会是我们公共行政组特别研究题目。嗯。我们公共行政会研究什么？譬如研究政策了，研究人事了，研究财政等等。所以它本身的这个事情呢，是一个公共政策的决策过程。嗯。我们谈的过程也谈品质，那现在就讲回三峡大坝来了。那我看到这个最近一些说法，就是因为这消息最早是7月1号、2号出来的嘛，那有网友在上面看到说那个地图上面显示卫星地图上显示说它有扭曲，说把这事情提出来。提出来之后呢，官方辟谣。那官方辟谣有一句话很有趣，他说三峡大坝是有弹性的。嗯啊，那好，可是奇怪，就是这件事情，这个从1994年它开工以来到现在25年。我查一下，我从来没看到过去讲说三峡大坝有弹性。我不知道我有没有漏看。没有，以前是没讲过。以前没有讲过。照中共习惯，就如果他当初设计有弹性，他会先讲。那你看我多么先进，我有弹性，就将来就出问题都不怕，因为他的弹性范围都没事。那过去都没有讲，现在说有弹性，就让我觉得有点奇怪。那我们看看，像这个7月1号讲的事情之后，7月4号呢，他们官方出来第一次辟谣。出来的是航天科技集团，这是一个国企，他发布了卫星俯瞰图，说亲测三峡大坝没毛病，这第一个。但是两天之后呢，7月6号，中新网呢就用长江三峡集团回应说，监测资料什么表示都没有问题，但是说呢，大坝有变形，但是呢，坝体变形处于弹性状态，弹性是从什么来的？各项指标均在设计允许范围内啊，这是两天之后说的话。再过一天呢，这个《新京报》啊又引用了长江三峡集团，它有变形，然后列了大概十几年来的数据跟监测的结果，他说一模一样的话，他说坝体变形处于弹性状态什么等等。好，现在我的结论是，看到这里哈，这个坝体本身设计能不能有弹性，我不知道。但是中共官方的辟谣很有弹性。哎，对对对，这第一个。第二呢，就要回到什么问题？我们刚刚不是讲说决策吗？我过去讲过说，中共是一个一党专政的结构。那么一党专政呢，它一个很大优点，它纪律严明。那么这个纪律严明，其实我们看是一个优点呢，但是也是一个缺点。我们先看优点。我过去说，我说一党专政，如果说第一，领导非常英明；第二，内部非常团结；第三，决策又正确，所以实行起来又有效又有力，对不对？但它的弊是什么呢？万一领导就糊涂或判断错误，然后内部分裂，那产生了错误的决策，它的祸害非常巨大。但中共做的决策呢，它当然我们不能说它完全不科学，但有的时候呢，我们注意到一个特色，就是他们对于政治账比较注意，对经济账其他账呢比较不那么在意，而对他们说这是个面子工程，他造了一个全人类全世界最大的水库。那么这是一个重大政绩。那么它的缺点呢，我们再往下延伸，就是这种决策一旦出了大错的时候呢，没有人负责的。反右派运动啊，这么大一件事情，把中国的知识分子打下去才100多万，从此以后呢，万马齐喑，没有人敢讲话。所以1958年搞大跃进，搞人民公社，明明知道会出错，没有人敢说话。那最后呢，啊，过了几十年就认错了。怎么认错呢？他说我们错打了55万人啊，一共打了55万。那么真正的右派多少人呢？我看到最大数字是10000人，我看到最小数字是5人。好，就为了这10000人或为了这5人打了55万，也就是他犯错至少是55倍吧。那这个就是我刚刚讲说出了大错的时候，那可是谁负责了？没人负责。好，再来大饥荒，大饥荒死了几千万人，是人类有史以来最大的人为饥荒。那么毛泽东讲过一句话说，作为国家的最高负责人领导人，那我也是有责任的。就是这句话。但没有人为这件事情下台。好，那文化大革命犯了这么大的错，最后对毛泽东评价是3-7开，你也不是全错。那么也就是说，当这个更奇怪就是我还漏了一件事，大饥荒这么大的事，饿死几千万人，然后最后谁来收拾残局呢？把刘少奇邓小平搞回来，搞回来之后推动三支一包政策，把人救活回来了，好，没事了，对不对？过了2年，毛泽东发动文化大革命，把这两个家伙打下去了。所以看起来就是做对的人被打下去，做错人可以继续做下去。
那你说啊，你讲的都是过去案例，那有没有最近的案例呢？2003年非典，我们叫 SARS， 这么大个事情，然后国际上没有通报就死这么多人，有没有负责？没有。那再比如说这个2015年八月份的天津新区不是有个大爆炸案吗？炸出来之后，我朋友在现场拍到五彩的那个浓烟，换句话说，它爆炸不是一般的爆炸，一般爆炸就是一个颜色的烟，它是五彩的浓烟。有没有人因为这件事情下台？没有。好，那现在回到三峡大坝，所以三峡大坝整个过程当时争议很大，它基本上是三大问题：第一，建还是不建；第二是早建还是晚建；然后第三呢是高坝还是低坝。其实最早的设计是低坝，低坝当然有低坝好处，那高坝它的一个好处就是你可能去的水比较多了，然后航运呢什么会有什么帮助了，或发电会什么帮助。但它一个缺点就是低坝我们看到呢，对不起，高坝我们看到最大问题就是它无端端的让那边弄出了很多的水来，大水库会诱发大地震，这在国际上其实我们都很早就知道的。最早的案例呢是埃及的阿斯旺大水坝，阿斯旺大水坝造出来之后呢，当地的地震频发，那么很多国家都有过类似案例，所以当时中国大陆在谈这事情的时候，曾经把这列入考量。所以毛泽东曾经犹豫，就像刚前面讲说，你头顶上顶个大水缸，那么你会不会睡不着觉？所以他一直很犹豫，但最后就先建了个葛洲坝呢，作为一个先期工程试试看。那么中间来回就延宕几十年，那最后呢，邓小平决定前，军方还有高阶将领说他不赞成，他说万一就变成敌，这等于说我们造了一个让敌人攻击的目标。邓小平说你胆子太小，所以拍板决定了。拍板决定之后呢，最后是分工分给谁呢？分给当时的副总理，叫做李鹏。李鹏照理说分到这个工程应该很高兴啊，可事后我们看看，回头看过去呢，他对这事情是一直在躲闪的，我们等一下就讲了。那么我们后来看到一些相关的，因为这个东西讨论很多年，我们过去陆陆续续呢也在看，所以其中一个很有名的呢，当然很有名叫黄万里，他是清华大学教授，他是专业。当时是两大派呢在讨论，一个叫做黄万里，一个叫张光斗。张光斗是赞成的，黄万里是反对的。就后来在这个反右运动前后吧，当然这是一部分原因，黄万里被打下去，当了22年的右派，然后从此呢就不能谈这问题。回来之后，1979年平反，胡耀邦平反他，回来之后呢，他又重新再谈的问题，一直谈他的去世，但是一直没有被接受。他多次写信给中央说反对上马。那么李锐当过毛泽东秘书，当过组织部的副部长，还当过这个电力部的部长还是副部长，他会讲了一件有趣的事情，然后如果没有64事件的话，就不会有三峡工程。当时我们听到这句话的，不知道这两个事情怎么连起来的，后来才连起来。他说因为当时不是说两大派吗，那么这些反对派呢，当时中央的这个领军人物呢，其实是赵紫阳，那另外还有一些将军，刚讲的张爱萍，那另外像李锐这些人，那几个大官，刚好在64事件之后呢，这些人都被整下去之后，变成中央没有反对的声音。他们倒不是因为这件事情，而是刚好这些人在60当中依次被整掉，整完之后呢，反对声音出不来，所以到最后李锐说，像陈云力量这么大，也只能保住我们这几个人党籍，但是挡不住这件事情。那第二有名人物叫钱伟长，钱伟长就是中国核子武器的三钱之一嘛。钱伟长为这事情呢，也是说他的一枚传统飞弹，就像刚明杰兄讲的，一枚传统飞弹呢就可以造成极大伤害。那这边我顺便说一下，刚才明杰兄特别讲的是攻击坝体，其实现在我们看到就是，如果以这国际关系这攻击的角度来看，我们攻大不是攻坝体，我们要攻两样东西，第一攻水门，水门就是几个铁片，第一攻水门，第二攻升降机，但这几个地方反而比较脆弱。坝体它一定是做得很好，但刚刚明杰兄讲很好，他说上面是15公尺，下面是130，你粗算一下1:8，它的宽度是这样子，所以你要打它真的不容易打。但是这个门跟那个升降机却是好打的目标，以现在的科技跟定位能力来说，打这两个地方那很容易了那现在回到这个刚才讲说那个攻击的问题，所以一旦出了这个问题之后，那内部里面是有很多反对声了，其中有一个有名的学者叫戴琴，戴琴曾经编过一本书叫《长江长江》，他反对这件事情。在1992年呢，人大要开这个会要投票前呢，他自己自费印了好几百本书到现场去发，
发又发又卖，就后来很多人来把看完之后觉得说不能够这个，不能过关，最后投票的时候呢，67%的第一票过去，也就是他们照他们说法就是这么几十年来这是人大的案子当中呢得票最低的一次，那最后江泽民上来之后呢还是决定要推，那么按照王威洛的说法，王威洛是一个华裔学者，现在人在德国，他几乎是我看到的大概是黄万里以后呢大概反对这个三峡工程的最久的一位学者，他写了多篇文章也做过多次节目出来讲，他说在这个人大投票期间呢，他说因为这个当时怕说有很大比例代表不愿意通过，所以为了要通过呢，江泽民还跑去这个人大里面呢开了党员大会，把这些有党籍的人大代表找起来开完会之后以党纪约束然后投票才通过，那还是低比例。他的解释是说呢，六四之后呢江泽民上台，他的政治地位不稳固，那么为了要巩固政治地位，他结盟李鹏，因为李鹏不是分管这个中心吗，他就结盟李鹏就示好呢，所以做了这个动作。其实还有另外一种可能，抢功。好，抢功的部分我们广告之后再回来。年代向前看的节目现场，我们今天聊的是中南海生死斗。刚刚讲到三峡大坝本身是军事攻防的标的，而且呢也是政治攻防的议题。明老师刚刚讲到92年之后江泽民改革开放，而且六四过后想要抢功，那于是想要在三峡的案子上建功。对，所以这个现在有两个解释，第一个解释就是说他想结盟李鹏示好李鹏，但回头看过去那时候更像是抢功。为什么这样讲呢？因为邓小平提拔江泽民之后呢，江泽民到中央他是不安全的，他到了中央之后，那一外面传说的说法就是他从上海到北京去工作第一年是没有带太太没有带家人的，因为他没有把握他能做多久，所以我们看他地位就当时政治是不稳定，他的地位不稳定，所以他至少他是被提拔上来的。这个经济成长是邓小平的贡献，改革开放邓小平的贡献，收回香港邓小平的贡献，然后对抗这个六四评判邓小平贡献，我是无尺寸之功做到这里，所以我必须要建立某种功劳，所以我们在说前面他抢三峡的功劳呢是这个意思。那么比较那后来可是我们看到有趣，就是李鹏好像很希望他把这个功劳抢走，李鹏并不想抢这个功劳。我们前面不是讲过说李鹏当时是副总理身份接下这个工作之后，我们觉得他是有犹豫的。从03年呢，他后来我们看到他出了本这个东西叫三峡日志，他这边是这样讲，他说1989年后所有三峡工程重大决策都是由江泽民主持制定的，他对三峡工程的建设发挥了重要的领导作用。表面看是拍马屁，那你在深层看就是出了任何问题将是你负责任，跟我没有关系。如果真的是那么大功劳的话，李鹏应该会说我也曾经有参与，我也什么等等，所以现在看起来像是推责任。好，那么三峡工程在94年上这个上马，15年09年之后呢完工，然后13年把最后一个这个发电技术降下去，然后正式建成投产。有趣是大家看到一件事情，09年竣工的时候，刚才这个创下是不是你去参加了？就是在合龙，合龙的时候你去了哈，那这个竣工仪式的时候，中共中央没有一个高层出席。照理说这么大一件事情，这么大功劳，大家应该会出去，对不对？那如果大家都不去的话，那表示有问题。啊，那刚才大家也谈到说贪污的问题，可能有人会等会儿会讲了。李克强对这个就有高度怀疑。当你说5000亿贪污4000亿，可能有点夸张。5000亿贪污个500亿呢，我们是可以想象的。好，那最后一点是什么？最后一点就是我们现在怕的是说，我们都晓得中共中央是封锁新闻的，那么他的封锁新闻的时候，他有的时候他必须释放一些对他有利的新闻。那我们你刚刚不是前面讲说湘西大水吗？对，淹水。湘西大水大陆新闻就不太多吧？对，对不对？然后我们也晓得说03年的 SARS 大陆是没有新闻的，很后面才有新闻。然后18到19年的非洲猪瘟，很多台湾人是回到台湾才晓得有猪瘟。然后这次香港的反送中运动呢，大陆人是不知道的。那现在有没有可能这件事情大陆上看到消息是不准确的呢？我们先看一看，譬如说刚才不是讲到说千年玉嘛，我把这个资料调出来，我看到是这样的哈。
2003年的时候，官方说，新华社说，三峡大坝固若金汤，可以抵挡万年一遇洪水，这是万年。万年。四年以后，2007年，同样是新华社，他说三峡大坝今年起可以防千年一遇洪水。千年。四年之后减少9000年。然后再过一年，2008年10月份，又是新华网说三峡大坝可抵御百年一遇特大洪水，又减少900年。然后再过两年，2010年，央视说三峡蓄洪能力有限，勿把希望全寄托在大坝上。我不晓得我现在该相信什么。真的，那今年的这一个洪灾的画面哦，是触目惊心哦。我问一下张老师，有一阵子三峡贪腐集团哦，那外界点名江泽民跟李鹏的政治家族啊。其实三峡大坝在当时哦，是作为中国要继续改革开放的一个重大象征，因为它代表说要重视长江的防洪治水，然后呢要提供庞大的发电量，这个有助于这个工业化，其实在这个中国历来改朝换代的时候，有重大工程用来展现决心，用来这个巩固这个利益阶层，其实这个是蛮常见的。譬如说台湾讲十大建设，也是在蒋经国接蒋中正班子的时候有十大建设，这个都是很正常的。那么这个刚才讲到三峡大坝会不会被攻击啊？其实呢，这个历史上最有名的就是攻击水坝，就是二次大战的时候英国攻击德国的水坝，那个就是把德国的水坝炸了之后呢，就会让德国这个洪水泛滥，然后严重的妨害它的这个工业的生产跟增加它这个救灾的困难。这个是在1943年5月，英国那个时候为了要攻击这个德国的水坝，就发明了一种新型的炸弹，这种炸弹会在水上跳跃，就这样。真的假的？因为它这个炸弹当时英国发现，如果从空中投下去只会炸毁这个大坝的这个表面，甚至是坝顶，那个毁坏力有限，那个如果说这个炸弹呢能够在水上跳跃钻到那个水坝的底部爆炸，那形成这个水压会发生把类似把水坝掀起来的这个作用，那影响力这个破坏力就会很大。那是在1943年5月，结果的确造成了德国很大的这个损失。不过现在来讲的话，如果说真的用这个核武或其他武器攻击三峡大坝的话，那这个是恐怕有种族灭绝的战争罪的问题存在，所以总的来看，大概这个不太可能再把这个地方作为军事报复的一个对象，因为中国它也有核武嘛，你哪个国家打它，它就反击。不过现在来讲，就是始终强调的就是，在中国政治账优于经济账。三峡大坝做了，当时绝对是政治账。现在来讲，谁如果说去检讨说他的问题，也必然不会是站在他的经济问题，还是这个蓄洪问题，还是造成什么上游的这个可能有地震的问题，这些都不会，一定是政治问题，因为中国向来，政治一定优于经济。譬如说刚才老师讲的这个刘少奇，他推动三自一包，改善了农村的经济，这个照理说是功劳很大的，但是呢毛泽东说政治优于经济，你这个呢是拆我的台，所以发动文革把它打下去了。那文革的时候，曾经在刘少奇的故居，有这个一面这个郭沫若题字的匾额，叫刘少奇同志故居。后来呢，当时为了表示要对刘少奇彻底的斗争跟丑化，把那一块这个匾额拆下来，本来是说要把它烧了，后来觉得，烧了不过瘾，把它拿来当隔壁公社的切菜板，日以继夜的在上面 切菜剁肉，表示说把刘少奇千刀万剁，是这样子的概念。所以今天三峡大坝只要出问题，基本上一定是政治先于经济，而且呢今天的状况不一样的就是说，在过去苏联，这个解体当然有很多原因，但是一个很重大原因就是1986年爆发了彻诺堡核电厂事件，这个伤害的范围非常大，所以呢造成了当时苏联当局，重大的一个信任的危机，还有重大的民怨，更重大的民怨。今天呢，在中国，如果说会有一个潜在彻诺堡，看来看去影响最大的，就
就是三峡大坝。如果这个地方只要一出状况，哦，这个影响恐怕是大过车诺堡，而且那它变成不定时炸弹了。而且它的问题其实就跟当年车诺堡有点像，因为车诺堡就是一个在这个苏联快速建设下的一个这个一个核电厂，所以它的这个安全措施等等其实问题都很多。所以今天中国如果三峡大坝一出状况，那个就是中国共产党一个非常大的危机。好，我们稍后立刻回来。年代向前看的节目现场，我们今天聊的是中南海生死斗。那这个三峡大坝本身是军事攻防的标的，也是政治攻防的焦点。王浩大哥，当年是江泽民主导哦。然而我刚刚新闻的一开场也播给观众朋友看哦，除了三峡的工程的传言之外，事实上最近哦，江西、湖南、河南哦，长江沿岸哦，这一个传出了灾情。那淹水的灾情画面看起来触目惊心。那有一些地方的淹水灾情超过六七天以上了，所以今年来讲，习大大事实上面对的也是内忧外患，各种挑战。对这个，我先讲一下这个三峡大坝。实际上，我大概十多年以前，我去自己去访问过，我下到他那个坝底下的那个发电机的那个涡轮发电机的那个机房，有去看过。当时因为啊，这个坝是属于长江电力公司，长江电力公司它是一家上市公司。对。那我因为有一些这个美国的投资者在考虑投资这家上市公司的股票。对。所以我们去访问这家公司的董事会秘书，所以他带我们这些投资者去参观他们的这个机房，这个三峡实际的运作，那真的是非常的壮观啊！在那个坝上看到底下去看，这个非常的壮观和惊人的一个场面。那但是呢，这个问题就是说，因为它这个规模这么大，是被认为是一个所谓人定胜天的工程，就是改变一个自然的状况的一个工程啊，世界上最大的一个水坝嘛，它确实是有巨大的风险。刚才我们讲的，从万年一遇的洪水变成千年，变成百年一遇的洪水，到最后不是很确定啊，然后再加上地震，那还有一个大的问题，就是当时为了造这个坝，动迁了将近200万人口住在这个附近的，让这些人一直是有受到很大的影响。你等于是把200万人的家园全部破坏了啊，再加上环境的影响。那中国历史上实际上远的不说，近的一个这种类似的案例就是黄河花园口蒋介石炸这个防洪堤的这个状况。当时是为了日本军队要过黄河，蒋介石为了要堵住日本军队啊，去把这个花园口给炸了，然后这个水淹了上百万人受灾嘛啊。但是这个事情历史上是有争议的，就是有很多人说这是被栽赃的啊，这个但是不管怎么样吧，就是说共产党说这个骂国民党，这个一个很重要的理由就是你蒋介石打日本不会打，但是你炸了这个花园口让自己老百姓受灾嘛啊。那所以像这个三峡大坝，我认为啊，将来要出事啊，一定是内乱而不是外部去打的。因为外部的话，说老实话，你真是很了解共产党。说老实话，不是一个这个，因为你从外国，你任何一个国家去炸这样的工程，确实是本质上是一个战争罪的，国际法上是不允许的，你完全是一个民用的一个状况嘛。但是内乱、天灾人祸，不光是一个它本身设计的问题，还有它当时施工的问题，然后还有就是说长期的这个
这个大量的蓄水造成的地震的问题，还有就是说它的这个管理上的失误这些问题啊，那然后到如果中国发生内部的政治动乱的时候，他们的内部的这个人做的事情，这些都是有可能使得这个大坝将来发生问题的。当然它的后果是一样的，就是下游的老百姓，这个沿岸的老百姓遭殃啊，那是这是第一个大问题。第二个大问题就是中国长江中下游这个每年洪灾啊，这个几乎是每年有，这个是说老实话是自然现象吧。但是以前的话大家抗洪救灾这个电视有很多报道嘛，这个中央领导人也到处去视察，然后这个让大家知道。但是现在因为习近平他这个控制媒体，他们在这方面的报道越来越不透明，所以这一次大家说老实话网络上对这个问题的评论主要不在于说发大水或者有下大雨有这个天灾问题的本身，因为这是每年都会有的。问题是你中国官方的媒体怎么来报道这件事情，把信息透明让大家知道，这是第一。第二，在整个救灾的过程中，是不是真的这些物资、这些钱财、这些东西，真正的让灾民能够得益？而是还是中间被人贪了？这是现在中国老百姓的最大的意见，主要是在这个问题上。那个刚才我们举了很多类似的例子，就是说因为中共的这个信息的不透明，使得本来是一个正常的自然灾害变成了一个政治问题。真的，今天谢谢大家收看年代向前看，也提醒我们忠实观众跟粉丝们扫描我们的 QR code， 那在年代向前看官方 YouTube 频道哦，直接按订阅，我们每天会更新上传最快完整的节目影片的完整版，同一时间也会上传精彩的片段，而过去的多年的节目内容跟精彩的片段在我们的 YouTube 频道版上面，观众朋友也可以搜寻得到，欢迎观众朋友直接按订阅，还没有订阅的赶快订阅，我们的订阅已经突破28万了，赶快帮我们迈向30万的整数关卡，谢谢大家收看，谢谢，我每天自录的。拜托大家支持唯一官方频道年代向前看，赶快按订阅哦。